我想录制一下做 passport 的情形啊，在我们出国回来的时候，就是说跳飞机嘛，在澳洲跳飞机也好，你在英国跳飞机也好，如果你是中桌你 passport 还是过期的话，就是那天已经过期被抓，然后你会被抓去，如果是在澳洲，你会被抓去一个位置，就是叫做 community center 那边关着，然后他们会安排你回国，如果你想回的话，然后你回国的时候，他们会帮你做一本临时的护照，因为你的护照已经过期了。那做好之后呢，他们安排你上飞机回到马来西亚这里，他们会呃 hold 着你的 passport，然后就是那个临时的 passport，然后叫你在 airport 的那个移民厅里面，然后他会做一封信给你，你必须要去 KL 的 Putrajaya 就是做 passport 的总行那边把这封信交给他。那如果你是没有交给他，他会可能你去做 passport，你做不到，或者是你去其他地方做 passport，不是在 KL Putra，你去其他地方做 passport，拿着你过期的那本 passport，你回来的时候，你拿着那本过期的 passport 嘛，你拿去其他做 passport 的地方，你可以做出来，但是你出不了国，因为你回来的时候，你 hold 着那本临时护照，他们电脑已经有你的底了，你是属于blacklist 的，他们会将你放在 blacklist 里面。如果你被抓护照过期 overstay，然后护照又过期，然后你必须要到 immigration 那边 interview。如果你没有 interview 的话，你会 blacklist 3年，不能出国。如果你去 interview，也要看他们有什么决定。但是外面这个是我要提倡的，就是不要给外面的那些帮人家做护照，就是 under table，就是要特别用钱来解决的。如果你是在3年过后，他们会跟你说，不管你是3年过后还是8年都好，你是 overstay 而且被捉到的，你 passport 又过期的，你必须要用，就是给他们吃钱啊，under table 就是给他们吃钱。只有那些 agent，他们有鲁邦有鲁邦的话，他们跟那个移民局里面认识那些比较高官的你必须要给钱给他，他帮你在那边疏通，用钱来疏通，然后你才可以做的就把你的那个 blacklist 的底全部洗白它差不多。有些 agent 是开10千，有些 agent 是开4000，所以千万不要相信我们马来西亚的 law， 在3年里面电脑会自动洗自动把你们的 blacklist 洗，因为你们不是做什么犯法的事情，所以不会说去让你们永久不能出国blacklist 你你们不是杀人犯不是关于到那些刑事罪没有这样的问题的。所以那些 agent 呢是在骗人赚人家的钱所以你们要小心不要给这些无良的 agent 骗钱所以今天你们看到这个视频是我本身的体验，我分享出来。那天我是3年，是真的是出不了国，但是3年过后，我已经那时候是超过3年了。然后你自己来 Putra，你跟他讲什么情形，他们会叫你去另外一个 counter。那天我是去5号 counter他们会 check
你的底还有没有 blacklist， 如果没有，他们直接交过去 pass 过去，另外一边帮你准备做护照啊、拍照那些那个部门。所以请大家不要被骗哦。那些 agent 是自己想赚钱，可是他们是不知道什么情况之下，他们只是想赚钱哦。所以我讲到这里，如果希望可以帮到大家。那如果你是来这里做护照的话，是需要排队了，差不多早一点来咯，7点半就可以来做了。这里是做护照的这栋大楼哦。如果你们是那时候我是坐巴士嘛，巴士来到 Putra Jaya 的那个车站，然后在那边坐 taxi 过来，应该是11块0几。然后呃，然后如果你们要坐巴士taxi 回去 Putra Jaya 的车站，你们也是坐 taxi 的话，应该是照理是同样的价钱，但是那些无良的 taxi 不要开表，有些开20块0几，然后有些是15块，看你要不要给了。如果不想给他们不想给他们高价的话，你们就等看其他 taxi 还是有的，他们有开表的，都是11块钱，10块钱就可以达到那个 Putrajaya 的车站。如果你们要踏巴士，就是在做 passport 的对面马路，就是在这边哦，你们可以踏巴士过去车站 Putrajaya 的车站。但是你们记得要有 Touch and Go。如果你没有 Touch and Go 的话KL 的巴士是没有办法收 cash 的，所以你们必须要有来 KL 必须要有 Touch and Go 的卡哦。Touch and Go 的卡可以是 IC， 如果你 IC 后面有一个 Touch and Go 的那个卡的话，那个 logo 的话，就是说你要金钱，你金钱可以到 MRT 的站都可以金钱哦。然后这栋就是做 passport 的，这栋比较容易认的，就是说它这栋不是做 passport 的，可是比较高级的。你看它外面是土色的，这个土的颜色这里特别漂亮啊，所以它这栋的旁边就是做 passport 的，它对面就是车站哦。我就讲到这里啊。